首次使用，安全裝置檢查，首次插電發出滴一聲，機器正常通電可使用，首次插電無法開機，安全閥斷電保護裝檢查底部安全斷電裝置，逆時針適當擰鬆螺絲帽，讓安全裝置接觸地面，便可正常使用。或者將螺絲帽成個擰出，重新擰兩圈安裝螺絲帽。認識遙控面板、開關鍵、UV 殺菌鍵、冷暖切換鍵、減少鍵、增加鍵、搖頭鍵、定時鍵。三種開機方式：一、撳下遙控開關鍵開機；二、撳冷暖鍵開機，開機後默認暖風；三、撳機身開關鍵。拆裝濾芯。停放產品找到卡扣，向上拔開即可，濾芯可直接攞出。對準安裝濾芯，對準卡扣安裝返去。安全防護功能，傾倒即刻斷電。暖風狀態下關機，機器會繼續運作60秒再停機，以冷卻機器內部。